个清洗过程只需要拆一端，哦，我们刚把这边拆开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给消费者看的，它里面有铁网过滤。 步骤，第一个步骤呢是先用内部的水箱精或内部的水先自行循环。第二个步骤我们从这个地方添加清水，用清水交换出引擎内部的旧水。那完了之后呢，再用这个新的清水再当然也可以用清洗剂。之后呢，我们还会加上水箱精，直接从这边来添加，就不需要排空气。 好，来大家看一下哈，现在刚刚这是白色的滤网，哦，这是白色的滤网，它上面已经有颗粒沙子，哦，这个滤网最主要是要让我们看得到，其实它下面还有一个过滤的铁网，哦，但是我们可以洗完之后再把它换掉。这就是反冲壶啊，这就是因为我们没有加盖之后，它利用水压让水逆流出来。 哦，所以它也可以把副水箱洗得到。在做静态清洗的过程当中，很多人认为说，你水进去，因为你水是冷的，遇到节温器一定是没有办法过去的，正确的观念。但是如果我的水是逆向，从节温器的另外一边进来的话，一定可以打通节温器。也就是说，不只有小循环可以洗，大循环可以完全洗得干净。 所以传统的技师认为不可能啦，这不好，是因为他们不了解节温器的作动，包括现在新的电子节温器一样可以用这台来做清洁。我现在在转动的这个轴，它的目的就是让水的方向正向或逆向，哦，由这个水管进或出，哦，由这个水管进或出，我们就能改变方向。 在滤纸下方的一块滤网，我们可以看到很明显的有一些锈在上面，哦，这是比较颗粒状的，哦，所以理论上来讲的话，就是这块滤纸它可以过滤这些细微的，而这个滤网可以过滤比较颗粒大的，哦，那我们每次清洗完之后，这个可以更换掉，哦，这个可以更换掉，这就是它过滤的效果，清洗的效果。因为我们利用设备把 所有的水回抽的过程形成的真空，让上水管都变扁了。哦，这个时候甚至连副水桶里面的水也都被抽干了。啊，目的就是我们准备做第二次的清水清洗。哦，这是它的效果。我们来看一下清洗效果，这是第一次清洗，这是第二次清洗，剩下部分。哦，所以这是新的，没有洗过的，所以这样子应该是完成的，可以。 哦，这个大概要1年到2年洗1次，用这个滤网避免杂质进入水箱水套系统。简单分辨水箱精如果写100%的叫做原液，如果写50%的叫预混型的。哦，那100%的最好是加所谓的那个蒸馏水，哦是比较正确。哦，但我们要看车型车种，那。 水箱精的确可以起到防锈、润滑、保护的作用，哦，这是100%的。这个就是我们正在加水箱精，这个是新力视窗，新力会从这边出去，哦，然后我们待会呢会用新力再循环1次的时候，这边也会变成绿色，就是完成。好，现在就是把它恢复原状，只要拆这2根螺丝就好了。 因为拆的时候会损失一些水，所以说我们待会还是要补一点水。这个上下水管建议更换掉。